新闻早报，新闻早知道。这里是吉林卫视正在直播的早间新闻，新闻早报，我是左晴。今天是2022年6月30号，星期四。欢迎您扫描屏幕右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本栏目官方微信公众号 JNTV 新闻早报。也欢迎您通过即时网和即时通客户端同步收看本栏目。好，节目的开始，我们首先来关注天气。今天白天到夜间全省多云，四平东部、辽源、吉林、通化、白山、延边、长白山保护区有阵雨或雷阵雨，长春南部部分地方有阵雨或雷阵雨。吉林省气象台今天0时41分发布暴雨蓝色预警，吉林市和永吉县部分乡镇出现暴雨或大暴雨。预计未来的12个小时，上述地区仍将有20至50毫米的降水。省应急厅、省气象局联合提醒，注意做好防御工作。好，了解完天气，来看新闻。来看省内方面的消息，我省深入挖掘红色资源，系统梳理红色文化，更续传承红色基因，用各地红色遗产唤醒历史记忆，为新时代吉林振兴发展汇聚磅礴力量。在四平战役纪念馆青年讲解员志愿者培训班上，13名青年志愿者讲解员正在接受系统培训。马宇成就是这些志愿者中的一员。四平战役纪念馆从语言技巧、讲解礼仪、讲解手势等方面对讲解员进行系统培训，通过学习更增强了马宇成做好讲解员的信心。能够以一名志愿者的方式讲好四平的英雄城故事，是我传播红色精神、坚定信念的不竭动力。四平战役纪念馆作为全国爱国主义教育基地，每年寒暑假期间都会举办青年志愿者讲解员和红领巾讲解员培训班，号召青年和青少年学党史、讲党史，做党史故事的传播者。近3年来，已经培养了20000名青年志愿者和红领巾党史宣讲员。四平市还统筹开发了四平战役纪念馆、四平烈士陵园、四平烈士纪念塔、四平保卫战塔子山战斗遗址等12处四战四平教育基地，为传承红色基因、弘扬爱国主义精神提供了更多活动场所。近年来，我省先后举办初心如磐、使命在肩、吉林省庆祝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主题展览、庆祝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传承红色基因、更续红色血脉、思想铸魂高端论坛等多项展览及党史教育主题活动，同时积极完成吉林省落实习近平总书记视察四平战役纪念馆重要讲话精神学术研讨会文集、四战四平战役重要电报文献选编等书稿的编辑整理工作，实施第4批吉林省党史教育基地命名工作，挖掘红色资源，弘扬红色文化。我们是马列主义的宣传地，哎，抗联我们是创建地，我们吉林是三地三摇篮。我们不论从这个宣传还是研究，都说深入一步，提高一步，扩展一步，为我们吉林省的发展提供应有的自力自持和文化方面的贡献。随着全省农机合作社等社会化服务组织的迅速发展壮大，今年我省粮食生产呈现出服务组织化、作业规模化、装备现代化、管理规范化的良好格局。合作社、家庭农场等种粮大户发挥了积极作用，规模经营显著带动粮食生产提质增效。在梨树县国家100万亩绿色食品玉米标准化生产基地里，红旺农机农民专业合作社正对330公顷玉米开展植保工作。负责人张文迪告诉记者，今年他们的耕地不仅全部采用保护性耕作的梨树模式，而且在播种期还用上了卫星定位系统，垄距均匀，达到了合理密植的效果，为增产上了双保险。这苗都达到97%。都是全苗，非常非常好，而且苗长得非常旺盛，也非常精神。在双辽市新立乡吉双丰农水稻种植基地，水稻种植大户马树军正在农技人员的指导下，使用无人机对30公顷水田增施叶面肥。由于近段时间连续出现阴雨寡照天气，马树军听从技术人员的建议，抓紧喷洒促早熟叶面肥。马树军在当地已经有20年水稻种植经验，包括承包地在内，近2年他家的水稻种植面积达到30公顷，目前秧苗长势旺盛。为了带领更多农民种好地多打粮，今年他在原有6栋水稻育苗大棚基础上新建了8栋4000平方米育苗大棚，做一个育苗工厂，然后
让我们周边的这些农户都把这个苗啊都从我们这出，我们提供技术，提供苗，他们提供地，我们为他们服务。2021年，我省大力发展新型农业经营主体，出台支持新型农业经营主体等4项16条措施，促进合作社高质量发展8项30条措施。一年来，开展示范社创建活动，实施国家和省市县级示范社4级联创，提高生产经营管理水平和经济效益。扎实推进东辽县、公主岭市、靖宇县等10个整县规范提升试点，支持发展联合社，提高社会化服务水平，发挥示范引领作用，促进农民合作社高质量发展。截至2021年末，我省家庭农场、农民合作社分别发展到14.6万个和8.2万个，每年培训高素质农民2.5万人，土地流转3068万亩，占家庭承包面积的48.7%，高于全国平均水平，为实现粮食稳产高产打下了坚实基础。记者从水利部门了解到，受气象因素影响，27至28号，我省各流域降水明显。受实际落地雨影响，我省江河水位有所上涨。目前东辽河的王奔水文站超警戒水位。据介绍，6月29号30日，东辽河王奔水文站水位109.79米，预计29号20时出现洪峰，水位109.99米，超过警戒水位0.20米。根据吉林省江河洪水预警发布管理办法规定，吉林省水利厅发布东辽河洪水黄色预警。受气象因素影响，27到28日，吉林省各流域降水明显，降水主要分布在了浑江、东辽河、伊通河、新凯河和桂花河等流域。受降雨影响，目前各江河水库水位都有所上涨，但现在只有东辽河的王奔水文站超警戒水位，19座大型水库都在训练水位以下运行，关注点都主要集中在东辽河流域。目前我省水利部门已要求各地加强洪水防范应对，强化东辽河堤防守，及时分析研判汛情，及早发出预警信息，同时向同级防汛指挥机构报告，开展巡堤查险，适时转移受洪水威胁群众。后续我们也会继续密切关注实时的每小时的现实水情，及时滚动分析，如果是有变化，我们会及时修正我们的预报成果。6月28号，第二届中国新电商大会新电商直播月系列活动在长春启动。此次活动是即将召开的第二届中国新电商大会的重要配套活动，共设立极品售天下、会享一下、云购吉林等9大板块，邀请100多位省内外知名主播参与，通过线上直播方式推介吉林特色产品，宣传吉林优美景色，提升吉林的影响力和美誉度。新闻早报热点早知道，在昨天下午召开的文化和旅游部第二季度例行新闻发布会上，相关负责人表示，文化和旅游部未来将协同有关部门出台一系列纾困帮扶政策措施，促进文旅产业有序复苏。据介绍，进入6月以来，各地文化和旅游活动逐步恢复，市场开始回暖，但由于疫情发展仍具有不确定性，文化和旅游企业还面临较大困难，稳市场主体、保就业依然面临较大压力。下一步，文化和旅游部将加力推动各项纾困扶持政策落地落实，在7月开展文化和旅游企业服务月活动，组织各地为文化和旅游企业提供政策精准对接服务，并加强相关政策储备，进一步加大金融定向支持力度，将与人民银行、银保监会等部门密切合作，不断完善对文化和旅游企业的信贷供给体系，为文化和旅游企业提供差异化金融服务。与此同时，组织实施文化和旅游消费促进计划，发挥重点节庆会展的带动作用，支持文化和旅游行业创新发展，推动云演播、微旅游、露营游等新业态新模式加速发展，大力培育文化和旅游领域创新型市场主体，提升行业数字化水平，催生新发展动能。工信部官网消息，为坚决落实党中央、国务院关于外防输入、内防反弹总策略和动态清零总方针，支撑高效统筹疫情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方便广大用户出行，即日起取消通信行程卡新号标记。
记者昨天从国家发展改革委了解到，为减轻下游用户和消费者负担，降低实体经济运行成本，经国务院同意，当国际油价超过每桶130美元调控上限后，国内成品油价格短期内不超过2个月不再上调。后续如国际原油高于每桶130美元调控上限的时间累计超过2个月，将提前明确有关政策措施。国家航天局昨天宣布，天问一号环绕器已经完成火星全球遥感探测，获取了覆盖火星全球的中分辨率影像数据。至此，我国首次火星探测天问一号任务和环绕器祝融号火星车均完成既定科学探测任务。截至目前，天文一号环绕器已经正常飞行706天，环绕火星1344圈，实现了火星全球探测。其中，中分辨率相机获取的火星全球影像数据，将为我国科学家进一步了解火星提供基础支撑。自去年2月10号，天文一号探测器成功进入环绕火星轨道以来，环绕器完成了对祝融号火星车预选着陆区详细勘察，火星车中继通信，对火星全球遥感探测等多种任务，所搭载的七台科学载荷实现了火星全球探测。截至目前，祝融号火星车已经累计在火星表面行驶1921.5米，而随着覆盖火星全球影像数据的获取，火星车和环绕器已经完成全部既定的科学探测任务。教育部2022年度高校学生资助热线电话暑期集中受理时段，从昨天开始，热线电话主要受理高等教育阶段学生资助政策咨询和问题投诉。这是教育部连续第18年开通暑期高校学生资助热线。教育部2022年度高校学生资助热线电话暑期集中受理时段共计79天，每天热线电话受理时间由非暑期集中受理时段的每个工作日8点到11点半、14点到17点调整为每天8点到20点，含周六日。电话号码为010-6609-7980、010-6609-6590。主要受理高等教育阶段学生资助政策咨询和问题投诉，帮助学生准确了解高等教育阶段国家资助政策，顺利申请办理相关资助项目。据了解，今年是教育部连续第18年开通暑期高校学生资助热线电话。从去年开始，高校学生资助热线实现了全年开通，在非暑期集中受理阶段也可以拨打咨询。教育部特别提醒学生和家长，开学前后是诈骗高发期，一定要提高警惕，谨防诈骗。有问题，通过教育行政部门和高校等正式渠道咨询，或及时向老师、家长求助，避免造成损失。国际方面，美国执法人员27号在德克萨斯州的圣安东尼奥市一辆被遗弃的卡车之内发现了大量的移民遗体，目前死亡人数已经上升至51人，另有多人在医院进行救治。这是美国近年来最严重的移民死亡事件之一。据多家媒体28号报道，两名涉案的墨西哥男子遭美国联邦法院指控。根据美国联邦法院的相关文件，检察官对涉案的两名非法居住在美国的墨西哥籍男子提出非法持有枪支的指控。此前有报道称，警方27号晚已拘捕了3人，目前尚不清楚这两名男子是否是被拘捕的3人中的2人。有报道称，这3人中的其中一名嫌疑人为驾驶卡车的司机。另据当地媒体报道，出事卡车是一辆套牌车，有人用德州一家卡车公司在相关部门登记的相同识别码和车身颜色克隆了这辆车，目的显然是为了逃避检查。当地时间28号，墨西哥驻美国德州圣安东尼奥总领事发布信息称，此次移民死亡事件中至少有27名遇难者是墨西哥人，较此前发布的22人增加了5人。墨西哥外长埃布拉德表示，墨西哥将与美国组成联合调查组对该事件进行调查。同一天，墨西哥移民局表示，出事卡车并不是从墨西哥入境美国的，这辆卡车中的移民极有可能先通过几人的小团体从墨西哥越境到美国，然后在美国境内集结，并乘坐装有货柜箱的卡车在美国境内流动。
德州地处美国中南部，同墨西哥接壤。2017年7月，在圣安东尼奥市一家超市停车场发现了一辆载有39名移民的货车，车内无水无空调，车上10人因中暑窒息及脱水死亡。英国苏格兰地方政府首席大臣斯特金28号在苏格兰议会上提议，在2023年秋季举行苏格兰脱离英国独立的全民公投。斯特金当天在苏格兰议会上发言，提议在2023年10月19号举行第二次公投。公投议题与2014年公投的议题相同，即苏格兰应该成为一个独立的国家吗？斯特金表示，他将向英国首相约翰逊提交公投的书面申请。根据苏格兰法律，任何影响英国宪法的公投必须得到英国政府和议会的授权。另据英国卫报此前报道，斯特金称他已经找到了一个合法安全的替代方案，无论英国政府同意与否，苏格兰都能举行独立公投。英国首相约翰逊28号称，英国的首要任务是应对经济压力和能源成本飙升。约翰逊的发言人随后表示，英国政府认为眼下不是苏格兰进行另一次公投的时候。2014年9月18号，苏格兰曾举行独立公投，这次公投事先得到了英国议会的授权，英国政府和苏格兰政府都表示会尊重公投结果。最终45%的选民支持苏格兰独立，55%的选民投了反对票，苏格兰未能脱离英国。此后苏格兰曾多次寻求再次举办公投，但前首相特蕾莎梅和现任首相约翰逊都拒绝授权，认为2014年的公投结果具有决定性。最近韩国食品通胀水平达到近14年以来的高位，迫使一些民众不得不改变消费习惯。沈洛范是韩国首尔市的一名普通上班族，他说最近自己深切感受到，无论是在餐厅吃饭还是点外卖，开销都大幅提高了。为省钱，他开始使用一款临期食品手机软件来解决每天的午餐。这款软件可以查看附近的餐厅、便利店等商家上传的剩余菜品，从快餐、小菜到饮料等多达5000种，更为重要的是能够享受到约5折优惠。沈洛范在上面挑选了一份盒饭、三明治和酸奶，只花了约合人民币23元，相当于在餐厅吃饭开销的约一半。在手机上完成支付后，到门店取餐即可。为了吸引更多精打细算的消费者，韩国一家大型超市近日推出了农产品单品分销模式，便利店则以洋葱、萝卜、大蒜、生菜等民众餐桌上需求较高的15种农产品为主，销售例如1/4卷心菜、迷你土豆等小包装蔬菜，售价约合人民币4到23元，6月份销量环比增长近20%。韩国央行日前就表示，随着食品价格不断上涨，今年6月韩国消费者价格指数可能会继续加速上涨。更多国际新闻，来看一组新闻速览。据俄罗斯媒体27号报道，首都莫斯科一名18岁男子以挂在车厢外的方式搭乘地铁被警方拘留。监控视频显示，地铁到站后，这名男子趁无人注意的时候越过护栏，抓住车尾外面的扶手，随地铁到达下一站后，立刻被巡逻人员抓获并送至警察局。最终这名男子被处以约合人民币2500元的罚款。当地时间28号，秘鲁迎来酸橘汁腌鱼日，首都利马当天举办了户外美食节，大量市民聚集在一起共同享用这道菜肴。酸橘汁腌鱼的主要做法是将新鲜的生鱼片放进酸橘汁中腌制，然后加入胡椒、洋葱等配料，在酸的作用下，鱼肉会变硬，如同被煮熟了一般。这道菜集合了甜酸辣多重滋味于一身，被称为秘鲁的国菜。土耳其北部的迪兹杰省近日遭遇洪水，在搜寻失踪者的同时，土耳其国家漂流队的一名教练和几名队员组成了一个志愿者团队，从28号开始营救被困的动物。截至目前，他们已救出包括小狗和小牛在内的6只动物。据澳大利亚媒体27号报道，新南威尔士州纽卡斯尔港附近用于监测生物安全的蜂巢中，近日出现蜜蜂天敌大蜂螨。
为防止大风满扩散，新南威尔士州紧急下令纽卡斯尔港附近50公里区域内禁止迁移蜂巢和蜜蜂，并禁止养蜂人从蜂巢采蜜，同时要求养蜂人报告所有蜂巢位置。大风螨是一种红棕色的寄生虫，一旦寄生在蜂巢内，可以杀死整群蜜蜂，给养蜂人带来巨大损失。近日，印度尼西亚南苏拉威西省一名53岁的村民仅用一根麻绳就捕获了一条4.3米长的巨型鳄鱼，这名村民随后在当地走红。据他讲，这条鳄鱼已经在村庄附近游荡了2天，他担心全村人的安全，因此决定采取行动。目前这条鳄鱼已被移交给当地自然资源保护部门，工作人员表示鳄鱼将被放归野外。进入今天的生活服务板块，来看旅游方面。近日，长白山管委会发布暑期旅游优惠政策，从现在开始到8月31号，长白山北溪景区、讷英古城景区、大戏台河景区、长白山狩猎度假区等8大景区面向全国大中小学生免门票。同时，长白山还推出了全年一票游5天、西北景区联游等优惠举措。近日，长白山大关东文化园长白山百花谷朝鲜族古村落迎来恢复运营后的首批游客。当天下午，来自全国各地的首批团队游客开启为期3天的长白山之旅。游客们体验马拉花车穿越白桦林，到零下深基地挖人参的乐趣，参观满族民俗博物馆、满族人家、朝贡珍品馆、关东文化长廊等景区，观看满族剧场的演出，体验民族特色游带来的乐趣。有关出行方面的消息，为了更好地维护交通秩序，杜绝超速机动车占用公交车道等交通违法行为，长春市公安局交通警察支队日前在长春市市区内建设35处抓拍点。据了解，目前这些抓拍点已经具备抓拍条件，交警部门提示广大驾驶员遵章驾驶，避免交通违法受到处罚。那这几天，长春市林业和园林局、长春市绿化办的工作人员在长春友谊公园开展了技术服务1对1认领活动，面对面教市民如何养好花花草草。一博现在所在的位置啊，是长春市友谊公园的东北角。以第二届园林微景观为契机呢，我们可以看到，目前长春市林业和园林局呢，在现场还设立了绿化知识问询处。那整个过程当中，你有任何和园林相关的知识，都可以在这进行了解。从常见花卉植物的栽植技巧到植物病虫害的简便治理方法，工作人员们为居民前来普及绿化养护知识。据介绍，仙人掌、茉莉、月季等花卉为喜阳花卉，适合放在日照充足的地方，巴西木、富贵竹、发财树等适合阴凉的地方养殖，而文竹、绿萝、吊兰等也是喜阴植物。工作人员们还准备4000份百日草、细叶美女樱、波斯菊等10个品种的种子，在现场发放给市民。从家里到市里到路边，到处都让它美丽起来。一到夏天，驱蚊产品就开始热销。对此，吉林省消协发布了消费提示，要科学选购和使用驱蚊产品。据省消协介绍，为了使用安全，农业农村部在关于防蚊驱蚊类产品认定的意见中明确，只要声称该产品具有防蚊驱蚊功能，都应当依法按照农药进行管理。那么消费者在选购这个驱蚊类产品的时候，我们建议可以查看这个包装上是否有这个农药登记的相关信息，通过正规渠道呢购买经过这个农药登记并且呢取得农药这个生产批准证书的这个正规产品。另外，省消协建议最好使用有驱蚊成分浓度在10%以下的驱蚊产品。一是要仔细的查看这个产品说明书当中说明的这个产品的适用范围、使用的方法、注意事项，尤其是儿童在使用的时候呢，家长可以先给这个儿童在小面积的试用一下，观察没有不良反应以后呢，再正常的使用。同时，消协提醒，驱蚊香囊、驱蚊手链和驱蚊贴这3种新型的驱蚊产品使用范围有限，即使气味足够浓烈，也很难保证大范围长效驱蚊。在使用乙醇类驱蚊产品时，也要注意安全。
驱蚊类产品呢，大多是含有这个乙醇的，乙醇呢属于这种易燃性的液体，消费者在使用的时候呢，一定要远离明火和静电。在日常使用的这个电蚊拍，它在开启的时候呢，瞬时放电的这个功率是比较大的。除了要谨慎选择驱蚊产品之外，我们也要选择健康的夏季消暑方式。游泳啊，无疑是最受欢迎的消暑方式之一，但如果在游泳的时候不注意，也很容易让人患上泳池疾病。游泳时，不少人都有过耳内进水的状况，这时会感到耳内发闷，有时还伴有听力下降，非常难受，使人想要迫切地把耳朵里的积水排出来。不少人可能会选择用挖耳勺或者是棉签掏耳朵，但此时如果盲目地掏耳朵，可能存在发生外耳道炎、中耳炎及失聪的风险。如果耳朵进水是游泳正常现象啊，可以采用以下几个方法来进行啊。第一个方法就是咱们的掌根吸住进水的这只耳朵，感受到压力之后用力突然拔出，反复重复几次，也可以把头朝向耳朵进水的方向，然后单脚上下重复跳动把水控出来。如果以上方式都试过之后耳朵里面还是明显的水声，可以把咱们的纸巾根据耳道的大小调整这个纸棍的长短还有宽距，伸到耳朵里面反复去重复，直到把咱们耳道里的水吸干。如果不是没有改善，还需去医院处理，尤其在游泳后1到2天，若出现了耳痛、耳痒等不适的状况，就要及时到医院耳鼻喉科就诊。同时游泳时间不宜太长，游泳后一定要用清水彻底清洗全身，降低感染皮肤疾病的风险。如果有这种心脏病、高血压、眼疾等这种情况的患者呢，我们是不建议下水进行游泳的。在游泳之前出现这种感冒、发烧、腹泻呢，也是不建议下水的。最佳的游泳时间呢，是在饭后1到2小时再进行游泳，不建议空腹或者是饱腹时候进行游泳。来看今天的防疫提示。近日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召开新闻发布会，重申了疫情防控9不准要求，一起来了解一下。不准随意将限制出行的范围由中高风险地区扩大到其他地区，不准对来自低风险地区人员采取强制劝返、隔离等限制措施，不准随意延长中高风险地区管控时间，不准随意扩大采取隔离管控措施的风险人员范围，不准随意延长风险人员的隔离和健康监测时间，不准随意以疫情防控为由拒绝为危急重症和需要规律性诊疗等患者提供医疗服务，不准对符合条件离校返乡的高校学生采取隔离等措施，不准随意设置防疫检查点，限制符合条件的客货车、司乘人员通行，不准随意关闭低风险地区保障正常生产生活的场所。再来看体育方面的消息。昨晚2022赛季中超联赛海口赛区战罢第7轮，长春亚泰1-1战平浙江队，以2胜4平1负积十分的战绩暂列积分榜第8位。花园山位于榆树市土桥镇南端，幅员面积75平方公里，海拔302米，是榆树境内最大的天然林以及木材生产基地。这里山清水秀，苍松翠柏。节目的最后，让我们置身其中，感受天然的森林氧吧。